帅、啊，就是看老一点。一米五啊，啊，好了好了，那继续，有得谢谢哈。脸不要动哦，再写一下。有没有声音了？想爱情来不及别了，都送的疯了却无效。我是你今生最重要的I'm just a gonna for your baby isn't growing. Say you let him do this baby. Judah, Judah, ah, ah, Judah, Judah, ah, ah, Judah. 我是山地上的老酒鬼，老酒鬼就喝这个小米酒。Asahaya bak
马古雷那是好像贵子孩子要蛮大要十二个十八个都没关系谢谢哈幸福快乐马嘎马嘎因你妈是马爸厉害厉害厉害你天生这么活泼吗？没错，没错。好好好。妈妈怎么想？妈妈。平常早上都几点起来？你都几点起床？七八点。哦，七八点。有时候吃了这点气的话，大概九点半到十点。吃什么？九点半到十点。你说吃什么东西？吃安眠药。那我们要吃那个？我睡不着。啊！我都累死了，还睡不着。想太多了。有时候出去走一走。你还会睡不着？你累了就睡着了吗？啊？累了就睡着了。你真是，你要打灯不然看不到。你真是专业。没有。这你磕几天了？阿麦。啊。这个磕几天了？哎。有空就磕一下，对。对对对。哦。蛮久了，嗯，因为我着重都在画画，嗯，你打样名字叫什么？哪一个？你的打样名字？阿麦啊，阿麦伊玛，阿麦西烂啊，阿麦西烂哈，对啊，哦，难怪那个他说什么烂，阿麦西烂，
你现在几岁？蛤蟆洗烂没什么意思，它没有什么特别的意思。你现在几岁啊？啊？现在几岁？几岁？嗯。秘密啊？你说我几岁？对对对。48吧。48。53、54吗？民国53、54年吃的吗？对对对。嗯。那、啊、你们那个，这个叫高义村的什么部落？哈用、啊？你这这边叫什么？哈用啊？啊，哈什么？我原住民我不太清楚啊，但是我叫夏苏乐，夏苏乐，对对对，那是哦夏苏乐，但是上面写高义村啊，对，应该有那个有原住民的，那个地名，但是我不太，我们上面的话叫苏禄嘛，苏禄，苏乐教会，苏乐，苏乐，苏乐，这是夏苏乐，嗯，那边叫苏禄，嗯，那这个我不清楚了，哦，这也不是我们地方啊，嗯，我们只是来暂居而已，哦，本来是住哪里？要迁到上光。上光，这些就是你的工具哈、哦，对，雕刻的工具哈、
还真厉害呢。Thank you.